其实今天蛮兴奋的，因为过了今天以后，明天开始就是五月天出道25周年。是的，那今天呢，在这个25周年的演唱会呢，希望呢能跟大家一起玩得很开心，好吗？哎、欸，有人讲话，你们荧光棒一直在转，就很不礼貌。还不是你开始的，不是我们转是转啊。你们是不是没有上过电视节目？这样的意思就是赶快讲完。对，下面的导播呢，就是看时间差不多，他就一直转。在这个时候，我想要和你们一起，把所有的不开心、不快乐，统统丢在2023。我要把所有的幸福、所有的快乐，一起带到2024，和你们一起好吗？准备 ，Come on！Bye.